回事？现在是什么情况？我还敢出去拉涮皮去吗？这个情况我敢出去拉涮皮儿？我当天拉完，我当天回来直播吗？想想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天天说神经病一样。有人欺负我，前夫哥。我们来一个这个吧，等会儿我试试一下。不行，今天睁不开眼睛，牛皮就对了，谢谢我前夫哥，谢谢。是挺开心。
的尺寸，正正好好。所以我就不愿意戴着眼镜，就愿意戴个假的，合适，还不用戴的。再给我3天时间吧。买了一个新麦克风，等到了之后，你们就会感觉到一个比现在声音更好的声音吧，应该是可以的。再给我3天时间。发货了已经。最明显的差别应该是底噪，会实现无底噪的一个环境，应该是可以。谢谢庄同学的启示，谢谢。谢谢庄同学。期待歌。
下，我买2个啊，我先把这个写一下。洗头发加对不起，芦荟胶加莫妮口腔油。